直播把8月19日讯，原新疆男篮后卫卡米然斯的克江在个人 Instagram 上晒出自己的3号福建球衣，新赛季他将代表福建男篮出战。卡米然1995年6月25日出生于新疆，身高 1.91 米，体重90公斤，司职后卫，上赛季效力于新疆男篮，并未获得上场时间。